这个问题哦，他是这样说的哦，你要先去算的是针对甲贷的什么东西，针对甲贷的这个转移举证嘛，对不对？转移举证。那这个转移举证怎么看？一开始有100亿红，那这时候他说抽球入乙贷，再从乙贷放入甲贷，这球会交换，所以这时候甲的所有可能有谁呢？第一个有可能是100亿，一个是200。那这个时候原来有可能100亿，后来有可能200。那这个后来的情形有可能100亿跟什么？200都有可能。拜拜。那既然如此的话，来，首先我们来看一下，这时候呢，你要去算这个几率的关系，就真的要把这个球拿出来取。一红一白，甲贷现在有100亿，那乙贷如果有100球的时候，来开始咯。接下来我们要去看的是所有可能的变换，对不对？来，如果我们要去看的是甲，针对甲来说，红白变成红白的时候，我们要怎么做？有两种情形，第一种情形是甲贷取红到乙贷，乙贷再取红回甲贷。那甲贷两颗有一颗红球，取一颗进乙贷，这里叫二分之一。那乙贷也有红球的，取出红球的几率也是二分之一。那第二种情形是这样子，甲取白给乙，乙再取白给甲。那甲如果选到白球的几率是二分之一，可是乙呢本来有一颗是白球，所以呢如果白球被选进去的时候，乙是有两颗白球，选白球的几率是一，所以加起来叫做3/4。也就是说我们在算这个转移矩阵的时候，红白变红白的几率是3/4。接下来每一行的总和是一，所以下面这里是1/4。好，第二种情形是甲是两白的情形，那乙这时候就只可能是红球了。那在交换的时候，来，如果甲是两白变成100亿红，那怎么去交换？很简单，绝对拿一颗白球进来，所以甲绝对拿白球到乙，乙呢再拿红球到甲，这个几率是二分之一乘以二分之一，要1/4。对不起，口误，这个几率是一乘以二分之一，要二分之一。因为甲如果有两白的时候，那这个时候呢，你任取一白的几率都是一了。对不起啊，所以这里是二分之一跟二分之一才对。这就是它的转移矩阵。好，那接下来怎么做？题目要问三局后球的甲贷结果。来，首先来转移矩阵，一开始的状态是一红一白，第一局完，这叫做1/4跟1/4。再来继续。二局完，去乘嘛，对不对？16/9加上1/8，叫16/11，16/5。我跟你讲哦，算的时候取巧哦，每一个行总和都是一，可以吗？那第三局。16/11跟16/5，算出来是64/33，再加上32/5，所以算出来是
上面是六十四分之四十三，那下面是六十四分之二十一，所以我们算出来啊，所以最后这个红球在甲带的几率，也就是一红一白的几率是六十四分之四十三。哦，那不要忘记了，我们在看的几率是一红一白跟两白的情形的转换。哦，好，大概就这样子哦，这一题我就先讲到这边。好，那再来我们来看下一题。下一题蛮可爱的哦，下一题。下一题说啊，编号1到9的球，然后去算这个矩阵 A， 其实蛮简单的。这题就是你看有没有看懂？第一件事情 ，P 代表的是7。和基，所以 n 加1代表 n 加1颗的总和是奇数的几率，那这很简单。你如果这颗是要问奇偶数的关系，没有说起始点的话，就要看前一颗。如果前一颗是奇数，你要总和是奇，这时候就要跟偶数相乘。二四六八四。那如果偶数呢？奇数要配偶数，偶数的几率多少？五分之二四六八四。那偶数我们要配奇数，偶数要 qn， 那 qn。要乘以多少才变 PN 加一 ？QN 是偶数的几率嘛？那偶数已经有的话，这时候你只要去再看奇数的就好了啊、哦，五分之一三五七九五哦，这边是九分之才对哦，这边我刚刚笔误了哦，这个总共有九颗球，是九分之四跟九分之五去看哦。好，那偶数呢 ？QN 加一。如果它本身是偶数，如果它本身是奇数啊，这时候它会务必会主动下还是奇数，这样 OK 吗？因为这样乘起来算完，奇数跟奇数就是偶数了哦。那如果是偶像呢？如果 QN 是偶数的话。那这时候呢，基本上来说，一三五七九都是奇数，可是你要加起来是总数，偶数嘛，所以它就取总数，偶数就好了。你要注意哦，你的 Qn 加一是要什么 ？n 加一球的总和是总数，和是偶数，也就是说前一颗如果是偶数，你再取偶数。总和还是偶数，所以这里就会写啊 ，Pn 加一 ，Qn 加一，就等于九分之四，九分之五，九分之五，九分之四 ，Pn 跟 Qn 就这样，这是我们答案。这是我们的距离矩阵 A， 真的难的问题，我们也是先列方程组再算了，先列方程组再算了。